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快乐手工。今天呢，我要给我心爱的缝纫机做一个套。做缝纫机套之前呢，咱们对缝纫机先进行一个测量。我们需要量出缝纫机的高度、宽度和长度。我画了一个示意图哈。那量的时候提醒大家，咱们要从最高的、最长的到这儿哈，然后是最宽的，这样子3个尺寸进行测量。现在呢，我把铺面给裁好了。我呢，一个前片，一个后片，还有一个侧边哈。侧边呢是一整片。这个缝纫机套啊，我在前片上面呢，打算做一个拼布。这个拼布的大小呢，正好是一张 A4 的大小。拼布的图案呢是一个缝纫机，我呢给它做出来了哈。大家看好不好看？配色还行哈。这个呢就是我披星戴月的做手工，我特别喜欢做手工，有时候晚上很晚了还在那儿做手工，就是缝纫机声音太小，有时候怕吵到邻居呢，也不敢做得太晚。在这儿呢，和大家分享一个我做拼布时候的小窍门。今天的拼布上面我做的是一个缝纫机的图案，我呢会用这种无纺秤，这个是50克的无纺秤哈，直接把这个图案画在无纺秤上，然后把无纺秤呢剪下来，烫在面料上面。我的留的缝缝呢是0.5厘米的缝缝，那这样做上去呢就比较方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铺棉烫在面料上面。现在铺棉呢烫好了，我呢留了1厘米的缝缝哈。这3份材料呢，咱们还需要尺寸一样的1份里子。刚才那个拼布图案呢，我已经做在前片上面了哈。我在做的时候啊，就想着前几年做的这个，我呢非常喜欢拼布，前几年呢自己的工艺也很差哈。不太拼得好拼布，像这样的作品根本就拼不出来，所以呢就找了一块有图案的画，拼在中间。通过这几年手工的训练，现在呢已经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把这样的图案给拼出来了哈。其实手工啊就是这样，它是一个熟练工，只要你一直持续下去做，工艺呢肯定是越来越好的。那接下去呢，我们把材料组合起来。那组合的方法呢是同样的哈，咱们中心点和侧边的这个中心点对齐，然后侧一条线。现在面子和里子呢，咱们都组合好了。跟大家说一下哈，我们在车这一角的时候，侧边呢这样子剪一刀，剪好以后，这个侧边呢就能这样子折上来了。接下来呢和做包一样，咱们把里子翻到正面，然后呢搁进面子里。里子面子咱们对齐以后呢，整个车一圈。记得要留个反口。现在呢，我把材料翻到了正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在这个口子上车一圈2毫米的窄边。那刚才的反口呢，咱们也封上了。今天呢，和大家介绍一个新的里子和面子结合的方法，之前呢没有分享过哈，因为它呢对缝纫工艺要求比较高。方法呢是咱们进行一个缝熨烫里子面子，然后呢，我们在这个缝上车一圈线，这样子里子面子呢就结合在一起了。但工艺要求呢就是正面看不到线，里边呢也看不到线，就是正好车在这个缝上。我也不知道自个儿是不是能够车好哈，但是有这样的机会呢，我还是很愿意练习一下的。那反正呢做了也是自己用，那车的不是特别好呢，也没有太大关系。现在线呢车好了，面上车的还行哈，就是有一点点不明显。里边的话就没法看了，我车子在外边，不过我也不打算拆了，反正在里边吧。像这种工艺练熟练了以后呢，我们做假衣的时候就能用上了。这期视频内容就是这些了，感谢您花宝贵的时间来看我的视频，记得要帮我点赞哦，咱们下期再见。